牙齿了。小姑娘呢？妈妈，我的叶子怎么没看到？妈妈，这才是面呢。这不是面，这粉丝。我要给地球面。对，面那个叶子现在就他吃吗？啊，对，他想吃。那边的人呢？对，叶子里面是这样子的，味道，先尝尝看味道。啊，可以。可以什么？是吧？用手拿。我还要你的玩这个脏啊！就拿用手抓，用手抓着吃。好少的蟹。停下来了，好，这个放这里，可放这里。这样一个。这在哪吃好少。要不要吃呀？你要吃哪个肉？那个辣的。辣的。可能味道进去了。啊，宝宝，等会吃皮皮虾不？你看。拿走吧。爸爸把这个肉，爸爸把这个肉剥出来给你吃好不好？看它的脚，这个不要吃。这脚豆。后面我大呀呀，爸爸，我大呀呀，爸爸，你这样呀。我要吃这个。不要吃这个。想吃皮皮虾可以再叫一个。我要加的面呀。粉丝。我知道面呀。粉丝。我知道可丽呀。我要这个开呀。这里的。什么都给我了呀？爸爸，我要吃面。你要吃面啊？来了，吃。5块钱。要不然你再掉。烫啊，阿宝。宝宝烫，小烫。那还要再切。这里没有吗？没，你帮我拿这个。你们分秒啊。这个面好吃啊。这是皮皮虾，阿宝。我皮皮虾，我这个皮皮虾。你喜欢吃皮皮虾？啊、回去再慢慢吃好不好？我喜欢这个面。吃吧。宝宝很棒，阿咪很棒。但是我看得出他们俩累了，然后要早点睡。我们都累。